大家好，那个双11的时候啊，我在网络上买的那个 Snow Peak 烽火台型的行动过滤咖啡架。那因为我们平常有时候我会跟我女朋友出去健行啊或干嘛，那我们会想要喝，就是想要在当下煮一下咖啡。那之前会带那个滤挂式的咖啡，可是你知道东西越买越多，然后买了煮水的，一开始只带热水，然后后来会带了什么煮水的东西，然后装水的东西，然后总之东西会越买越多。那今天先跟大家介绍这个 Snow Peak 烽火台型的行动咖啡架，那就是它就是你上面放一个滤网，就滴咖啡的。那我们平常在家里会用，可能类似这种就是很重，但是它又不好携带，那就是在家里用而已。所以我们出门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带一个比较装逼的，你知道吗？来给大家看一下 Snow Peak。其实网络上这个有卖，不是 Snow Peak 品牌的，只要180块吧。但是我买 Snow Peak 的就要接近1000块啊。我自己是觉得有一点金属的东西啊，我不喜欢买太便宜的，因为这个东西会有热水去过滤。那如果你用的金属它不是那么的好的金属，我觉得在使用上会有一些疑虑，所以像保温瓶啊，或者是钢杯啊这些东西，我其实不敢买太便宜的。那所以这个会接触到热水，所以我还是挑选了 Snow Peak 的。那拆开给大家看一下，先给大家看一下 Snow Peak， 它后面他说这是4到6杯的分量，但是我之前在上面看啊，其实他们一杯有时候才140 ml， 我觉得以我自己喝咖啡习惯，它可能不到4到6杯啦，大概就是2、3杯。那我觉得这个大小应该是 OK 的。它上面会有一个这个的折线，这是折线，等一下再跟大家说明。那它有教你说咖啡的上面的滤纸要怎么折才可以符合这个，因为我们一般的滤纸它是这种形状的话，它就是一个 V 型而已。那它这个烽火台型的，它是一个4角形的。那我打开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 Snow Peak 的烽火台型行动过滤咖啡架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它长这样。那为什么叫烽火台型呢？因为 Snow Peak 它自己有出烽火台，就是我们平常去露营的啊，或者是去烤肉的时候啊，我们会有个架子煮起来之后，在里面放一些木炭啊、木头啊，我们就可以烧东西、烤东西，在上面放铸铁锅之类的。那这个就是它的烽火台型去缩小做出来的。那它打开是这样，四方形的。那可以看到我们平常的咖啡，它的形状跟它不一样，所以它滤纸会有点差别。那它的滤纸的话，我拿出来给大家看，它的滤纸长一般我们市售的滤纸长这样，它打开就是这个形状。那打开这个形状的话，它就一般咖啡的滤纸的形状。上面有跟你说滤纸要稍微怎么折，我们会对折1次、2次、3次，对折三个地方之后，打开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会对折1条线、2条线，然后下面再反折下来3条线，变成这样之后，我们再对折，折好变成这样之后啊，我们压紧之后再打开，它就变成四方形的感觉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放进去这个烽火台型的那个行动过滤咖啡架上面。好，基本上它的使用方式就是这样，它收起来也很简单，收起来就是它用的时候就是打开收起来就没什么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种拉丝的这种金属面料啊，我个人是非常喜欢，我很多东西都买这种。接下来就过滤给大家看，然后这个也是双7的时候买的，这个我之后再介绍。我们平常出去啊，我觉得喝咖啡啊，我自己有买那个磨咖啡的机器，我觉得很累，磨2杯我实在是满头大汗。这是电动的磨豆机，这个我下次介绍。1人份的豆子放下去之后啊，我就按下去，它就自动磨。这时候我就可以去烧水或是做其他事情，它就放着给它磨就好了。你们现在听到的声音就是它在磨豆子的声音。然后我们就把磨好的豆子
可以看它豆子就磨好了。其实这个是可以滤的，但是我不用这个滤，我把它用在这个一般烽火台型的咖啡架上。然后这个滤的其实没有滤得很好，我下次再解释。它这个啊会有一点点咖啡粉掉下去，然后这个就可以收起来。这样就滤好了一杯咖啡，刚刚好。所以这个烽火台型的行动过滤咖啡架，其实出门是蛮方便的。那就是我们有时候登山啊，那把它放在包包里，然后带一些煮水的东西。那这个东西我这次介绍之后，我再介绍一些平常我们去爬山健行的时候，我会带的一些咖啡的东西。那就这样啦，拜拜。